还稍微有一点点紧张。坚持使用，是的。来，家人们，这就是在我们线下商超的价格，可以看一下多少呢？199，是不是？是199吧，对不对？这是我们线下商超的价格啊，一样的包装，对不对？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对不对？看一下是不是它，对不对？一模一样的，199一罐。今天的话，在我们直播间99。4罐，再加上2个软毛的牙刷，然后再加上1盒我们华南医药的漱口水，都是正品的哈。连漱口水的话都是我们华南医药生产的，看到没有？西安的牙皇，家有俩宝，我跟你说一下哈，抽一口的，然后喝咖啡的、喝茶的，有茶渍、咖啡渍、烟渍的，去用这个牙膏好不好？因为它里头它有什么？有这个植酸钠，因为它里头它有这个植酸钠。这是小郭刚刷完的，就是你刷完之后，你的感觉就是满嘴的这个非常非常的清新啊，呼出来口气都是那种茉莉花香味道的，非常非常的好。有时候我去白大褂了，推荐是吧？就是咱这个牙膏的话，家人们，华南医药生产的大品牌的，放心的去拍，好不好？它不是说普通的牙膏，它是一个生物酶什么什么牙膏，里头添加有溶菌酶还有植酸钠，活动非常非常的给力。线下的价格，线下商超的价格199一罐，他们线上为了冲量。199 4罐啊，但是在小郭的直播间里，我一直带的是99，给大家发4罐，再加上2个软毛的牙刷。但是今天的话，除此之外，基础上再给大家加上1盒我们的漱口水，就是这么给力啊，就是这么给力。还有最后的2单啊，还有最后的2单，2单拍完的话，今天上了个30单啊，又上了个15单，差不多45单，差不多45单啊。差不多了，就是咱家人们要回顾的也都拍的差不多了，啊，一拍加急是不是？我已经买过了，还没有用完呢，挺好的，是不是？你看到吗？这都是咱粉丝对咱的这个带的咱这个品的一个认可，咱的茉莉花香非常持久，是不是家人们？没有用过这个牙膏的，您真的回去可以用一下，回去试一下好不好？我们拿出1瓶来给大家试用，满意的话您留下，不满意的话给我们退回来，我们都有运险险，好不好？这牙膏我一直会回购的，谢谢啊，谢谢咱家人们对小郭带的这个牙膏的一个认可啊，非常非常的感谢。我们也会一直带啊。是的，品质好的话，我们也会一直带。对吗？品质好的话，我们为什么不带呢？我们全家都在用这款牙膏，我们为什么不带呢？是不是？对。欢迎啊，谢谢啊，谢谢大家。还没有拍的可以去拍1单，还有最后的2单啊。还有2单。是的，还有最后的2单啊，拍完之后，你们再拍的话，可能就是没有这个漱口水了，好不好啊？我们今天晚上也不再上车了，你们别再像昨天晚上那样，我们临下播之前，你们还要说再要的，好不好？等一会儿的话，我就跟大家说，我们下车之后，再多人要，我们都不上了啊。老班长那个没有来哈，这是在瑶瑶家里啊，这是在瑶瑶家里。昨天晚上不刚给老班长聊过天吗？是的呀。昨天晚上刚跟他聊过天，第一次拍了看看小狗，可以的，一生平安。您拍完之后，你可以试用1罐，7天之内啊。就是满意的话留下，不满意的话给我们退回来，好不好？膏体的话是淡蓝色的膏体，你可以看一下啊，膏体非常非常的晶莹透亮，淡蓝色的膏体，非常非常的好闻啊，非常非常的好闻啊，带隐形眼镜给大家安排上，好不好？平安的心，有孕险险，所以不用担心。不用担心，好不好？你觉得好用，你就试用7天嘛，你好用留下，不好用退回来就行。对，我再给小哥哥说一下哈，那个小哥哥，咱今天晚上拍了的，明天都给大家安排发货。我知道你这个人做事很准诚，你看咱昨天晚上带的那些，你今天的话就是跟我说了都已经发货了。你们家人们，你们有昨天晚上拍了的，你们可以现在就看一下你们的订单发没发货。小哥哥跟我说的是全部都发走了。好不好？昨天晚上拍的全部都发走了，今天晚上我们拍的一样的，好不好？一样的，明天的话都给我们安排走，好不好？发货了，是昨天我拍的也都已经发了。有时候小郭这个手机是瑶瑶买，就是那天好像有个人说小郭用的这个手机是什么华为折叠的那个什么3折叠的，我说他买不起。这个手机买了这个2年多了哈，买了2年多了，当时的话是花了个接近3000块钱啊，接近3000块钱，这个算是我用过非常
算是从我用手机开始，那什么呢？啊，牙膏也有物流信息的，是的。对。还有最后的2单哈，家人们。粉条再等等哈。再等等哈。再等一下。我今天也给大家再说过了啊，药还没有升嘞，还没有升哈。是的。牙膏的话还剩最后一单哈，牙膏的话还有最后的1单，拍完的话我们就下车了。牙膏我用了1年了，是不是很棒？真的是很好啊，家人们，这就是说小郭带的这个牙膏的这个品质，很得到大家的一个认可啊。牙膏除什么嘛？我跟您说一下哈，如果说您平时里口腔里有小菌菌，就是说这个味道比较重的话，您去用这个牙膏好不好？因为我们里头它不是说普通的牙膏，它里头添加有溶菌酶还有植酸钠。你比如说平时的话，就是平时喜欢喝一口的，有牙渍的，有这个咖啡渍的、茶渍的，还有这个烟渍的，里头咱有这个植酸钠啊，里头有这个植酸钠。如果说您平时的话，口腔里有小菌菌或者什么的啊，就是呼出来不太好的，里头咱有溶菌酶，家人们啊，这2个东西非常非常的好啊，是吧？啊，我老公用了这个很棒这个牙膏，对不对？用了半个月了，感觉怎么样，对吧？你相信小郭、信任小郭的话，您就去拍这个牙膏就行，好不好？相信小郭、信任小郭的话，您就去拍这个牙膏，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我们全家自从我用了，我开始带这款牙膏之后，我们全家包括我爸妈家都没有换过牙膏。我妹妹的话，现在就拿着它就直接去学校里，啊。我老公那么挑剔的人都说这个牙膏好用，是吧？啊，小郭没有说谎哈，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用啊，拍了是不是？感谢家人们的支持。3姐妹都用了你们牙膏，我推荐了，谢谢啊，谢谢咱家人们对小郭带的这个牙膏的一个支持啊。还有最后的1单啊，把这1单拍完啊，我们就下车了。牙膏用了半个月，牙膏拍了是不是啊？感谢支持。就是咱现在咱人也不多哈，你在直播间里，咱这些粉丝们，你们拍过这个牙膏的，觉得好用的话，你给小郭打包好用好不好？给小郭一个回馈，打包好用行不行？牙膏趁着活动啊，这个牙膏方便又好用，真的是方便又好用哈。出门携带也方便。是的，膏体的话是晶莹透亮的啊，膏体的话晶莹透亮，对不对？刷完之后就是满嘴的留香，茉莉花香的味道。说全屏都是好用。是的。对。那就代表咱带这个品没有差。对。99的话是给大家发4罐，再加上2个软毛的牙刷。除此之外，再给大家安排一个我们华南医药的这个漱口水，啊，再给大家安排这个漱口水，好不好？啊，今天什么活动？贺轩再给你说一下，小郭带了1年的，一直是99给大家发4罐，再加上2个软毛的牙刷，对不对？然后今天的话再给大家安排上1盒我们华南医药的这个漱口水，每1盒的话都有这个方位标识，你们回去都可以扫一下的，都是可以扫一下的哈。这就是说咱今天晚上的这个机制。还有最后的1单啊，把这1单拍完我们就下了，好用是不是？好嘞。小郭嘴上有福5字，你说的是这个吗？你说的是这个吗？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哈。大家可以看，这是小郭刚刷完的，这小郭的牙可能有些不齐哈，这个但是真的就是我在外头有，因为小郭一个是比较黑，可能有时候也会衬出来牙有些比较白，有时候的话他就会问你啊，小郭你用的什么牙膏？感觉你的牙挺白的。我说是因为我黑显的。啊，但是我没有跟他说我用这个牙膏，我如果是说用这个牙膏的话，就显得我是不是在推销这个东西啊，对不对？但是我一直在用这个牙膏，真的是很好。你们回去之后，你们可以试一下，跟你们之前用的那个牙膏有什么不同，好不好？恭喜小郭，我拍了最后1单。你看看现在啊，可以了啊，现在基本上是拍完了哈，基本上是拍完了。然后的话，问一下还有要的吗？基本上是没有了。我看现在的话应该是拍完了，可能的话还有这么2、3个没有付款的。小哥哥你看一下后台的话还有几个没有付款的，我看了从咱这里应该是已经都拍完了。你看后台的话有几个没有这个付款的，好不好？没有付款的咱清一下嘛。付一下款给我们清一下，好不好？对，然后不付款的话就要被那个啥了。有4个没有付款的。有4个没有付款的话，你们可以去付一下款啊。如果说不付款的话，小郭的话会把这4单清出来啊，清出来的话，让有需要的家人们去拍一下
好不好？你说杨浩胖了。少了脸。还有要拍的话，你们可以那4单的话，拍了的话你们可以去拍一下，没有的话就给大家清一下库存，好不好？小哥这样吧，你把剩下的这个库存给我们清一下，好不好？把剩下的库存的话给我们清一下。我想问一下，还有没有想要的吗？还有没有想要的？没有想要的话，我们就直接下车了。有想要的话，我们就是把这几单库存给大家清一下，好不好？这个要是不是啊？清一下吧。清一下吧。别等了。行，我们。